过来是德山镇立这个幼稚园，为了让这个囡仔自细就了解家己的家乡，特别带这个囡仔用行到德州市场，让这个囡仔亲手雕塑料做各种的艺术品。德山镇立幼稚园，和外教学特别开设艺文课程，让囡仔当做古水的流体型。蓝色、白色，我觉得我今天做出来的小很漂亮。我已经贴漂了粉色，还有白色，还有红色。我觉得这个泥下去上面水很漂亮。每位囡仔所做的作品拢有无同款的风格，除了会当培养囡仔人文气质，嘛落实美感教育。每一位都是独一无二的，所以你看似它的颜料是选用同一种颜色，但是它倒的方式或者是它的快跟慢，流出来的效果都是不一样的。那这个小熊呢，在家也可以做一些摆饰。透过这摆活动，希望会当结合课程和美感，让囡仔有更加健全的人格发展。